巅峰的时期。那你有考虑过自己恋爱的这方面的一个时间表吗？那天我老板来，然后我妈也在，然后我们聊说以后我将来什么恋爱家人什么的，就聊这个话题。然后我老板他就问说，你的目标是多少岁？我说25，然后我老板就说，那也没几年。但是我想一下，哎，我不是18吗？就感觉自己还18岁，就离得很遥远。但发现就是已经23了，快，那还差2年，那快25了呀。我就觉得哇，这个时间就好快啊！这感情是不是需要时间啊？那这么忙的情况下，应该挺难的吧？这你现在这阶段还在买宝宝的那种润肤霜什么这，你会不会去幻想什么结婚的场景啊？应该不太会去想的。因为觉得结婚倒也没什么特别大的意思，你不觉得是很浪漫的事吗？我觉得不是很浪漫，因为对于别人来说，憧憬结婚可能是因为结婚的时候是你最美的时候吧。但是我觉得那是因为以前的人不怎么化妆，然后只有结婚隆重的时候才会化妆啊。那我现在天天参加活动，然后化妆师都是还挺贵的请来的，然后就我觉得那我结婚的时候。到底要请怎么样的化妆师，怎么样的打扮，才能把自己打扮的比平常做活动的妆还好看呢？所以我就觉得，哎，其实也没有那么憧憬了。跟妆其实只是一部分啦，不是还有对方吗？还有那个场景吗？你觉得什么样的场景对你来说会是浪漫的？华丽吧。你要华丽的，不灵不灵不灵的那种。王宫。啊，但也不能太土的那种，就是又精致又华丽。告白要什么样的场景你会觉得对方是舒服的？人对的话，什么场景都可以。这个倒也是对的。